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37啊。那么上一期的话，我们对于贝纳利的 Tornado 252R 进行了拆解。那么上一期的时候，我们也说了，我们后续会对无极的 250RR 进行拆解。OK， 那么它就来了。那么之前的话，我们也对无极的 500AC 进行过拆解。那我们这一次我们就来看，主要看两个方面。首先，第一点是无极的 250RR 和同级别，也就是国内现阶段的250级别的小跑车，它的做工方面有什么差距，以及无极现在的这个 250R 和我们之前拆解过的 500AC 进行对比，看它们中间会有存在哪些差距。OK， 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拆解吧。OK， 差不多经过了15分钟的拆解，我们就把这一台车的覆盖件拆得差不多了。这次拆的话是比较彻底的。那么这一次的话，我们先来表扬无极一个点是什么点呢？就是它的螺丝部分。这一台车它的螺丝的规格是比较统一的，虽然说有些长有些短，但它螺丝的整体的螺丝规格还算是比较统一的，在我们拆卸和安装的时候是比较方便的，这个是值得表扬的一个点。虽然说这只是一个小细节方面的问题，但是很多国产厂家在这种螺丝的统一度上，它其实是做的是不太好的。OK， 看我的右手边这一地的配件，就是我们刚才从这台无极的 250R 上面拆下来这么一个覆盖件的情况了。那我们这一次我们先来看它的一个覆盖件的情况吧。首先我要说一个重点，就是这台车它的整备质量仅仅为147公斤，这也算是这个车的特别大的一个亮点。但是在它的外壳部分，我发现了一点不一样的东西，就是它整体外壳的做工是比较扎实的。啊，这是它的一个黑键，不带有漆面的这么一个黑键，它做工是非常扎实的，就是厚度和重量是非常扎实的。这个在我们其他250级别的车上很难看到这么扎实的塑料件。这也不得不感叹，无极这一次的轻量化做的确实是比较好的啊。在外壳也这么重的情况下，它还能把整车的整备质量控制在147公斤这么样一个非常优秀的水平。在250级距来说的话，这个成绩确实是比较优秀的了。OK， 我们再来拿一个带有漆面的板子给大家看一下。它的韧度的话，就是我们很常见的那种250跑车的，这应该是 PP 材质的，不是 ABS， 就是它的韧性是比一般的塑料件强的。不过值得注意的是，它这个外壳部分的贴花是做在了这个油漆层的外侧的，而它油箱上面的贴花却是做在了它的清漆层里面的。OK， 我们还是来说一下这台车的这么一个拆解难度。对于我来说的话，其实这台车的拆解难度是比较低的。对于我们先前拆解的贝纳利 252R 来说的话，其实它也是比那台车更简单，因为它的结构设计的是比较合理的。基本上我们拆到上一个地方就会知道下一个地方怎么拆了，不需要我们太多的摸索就能对这台车进行一个拆解。所以这台车我给它的拆解难度的话，就是中等偏下这么一个比较简单的这么一个拆解难度。一般我们动手能力比较强的车友的话，对于这台车的拆解起来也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的。OK， 那么既然这台车的衣服被我们脱光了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内部的做工以及用料以及布局，还有它的走线形式和我们以往拆解的车有什么优势，有什么劣势。OK， 我们还是从头部看起。这个车的车头本来我是没打算拆的，不过它后视镜一拆，壳子一卸，它的头就已经可以完全拿下来，所以它的头是被拿掉的。那我们就来先看一下它头部的做工。首先，它的大灯采用的话是一个4透镜的设计，然后转向灯也是集成在头部的，但和这个大灯不是一体的，它是相对独立的，是可以进行单独更换的。其次，我们来看它的背后，它也是设计了有这么一个大灯的高度调节的旋钮的。不过现在目测的话，我们只能看到它仅有一个，就是我们远近灯应该是不能进行单独调节的。调节的话就是整体调节，然后这个调节的话也不像先前我们拆解那个贝纳利 252R 那么方便，直接用手拧就行了。它是要去借助一个螺丝刀的。我给大家拿个螺丝刀，从底下伸进去来调节这个大灯的高度，就是这么一个状态，装在车上就是这么一个状态。我们来调节大灯高度，对，学会了吗？对，教大家怎么调节大灯高度。这是大灯装在车上的状态，拿个螺丝刀从底下捅进去，拧就可以了，就可以很方便调节大灯高度了。OK， 那么大灯看完了，我们就来看它这么一个大灯支架以及风挡支架的部分。
这个大灯支架的话，它是用螺栓铆接在主车架上面的，在我们后续如果发生一些情况需要维修更换的时候，就是比较方便的。如果它是焊接在车架上的话，就会比较麻烦。当然，这种铆接式的做法现在已经是比较通用的做法，基本上各大厂家都是这么做的。OK， 我们继续往后看，还是看到它的一个车架部分。那么这个无极的 250RR 的话，它的车架形式的话，就是和 250NK。就是春风的250NK 以及250SR 的车架形式是比较像的，它是一个钢管编织车架，然后也是采用了一个主车架与副车架一体焊接的这么一个工艺，并没有采用我们先前说过的那种螺栓铆接的工艺。这种工艺的好处就是它的成本控制，对整车的成本控制是比较友好的。其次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台车的一个车架焊接部分。因为先前的话，我们在拆解无极的500AC 的时候也说过，无极车辆的焊接是做的比较好的。那么这一次我们来看这台无极的 250RR， 它的焊接怎么样？首先，像这种大的部分，毋庸置疑，依旧是采用的标准的机器人焊接，所以它的整体焊接的美观程度以及平整程度都是比较好的。像这种地方角度比较小的，都是采用的一个机器人焊接。但是像这种还有这种小部件以及角度比较复杂的部件，一定就是采用人工焊接的。依旧在某一些小部位的焊接还是看着不太舒服，不过好在都是我们藏起来看不到的地方。比如说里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部位以及这个部位，它的焊接是没有处理的像外部那么好看的，甚至这个地方还有一些焊渣残留，然后就直接进行喷漆的这么一个残留的小疙瘩。看完了车架的形式以及焊接部分，我们就详细来看一下车辆内部。首先从前面，这是车子的手把开关部分，它采用的是一个官方宣称是锻造铝合金的，所以它也是为整车的轻量化做出了一定的贡献的。实际我们来看的话，它的观感上也是比较好看的，这一套上联板和车把的部分。其次往后看，这是它主油箱以下的部分，这个是它的 ABS 的泵体。设计的是比较巧妙的，藏在了油箱下部，但是，也没什么不好吧，这个位置。其次，重点的话是它的发动机缸头部分，它的火花塞是没有在垂直部位的，它的火花塞是放在了这个位置，在缸体的侧面，在我们进行维修保养、更换火花塞操作的时候是比较方便的。OK， 那么 ABS 的泵体旁边就是它的4根油管了。像这种比较重要的油管部件的话，这台车的内部是设计了专门的位置来固定这个油管的，防止后期如果没有固定的话，它可能在车架内部存在一些摩擦，可能会有漏油的风险。所以这一点处理是比较好的。那么像它的主线束部分的话，虽然是有部分插头是安装有这种比较专用的这种固定位的，但是大部分的话，也就是采用了一个250极具车款比较常用的这么一个扎带固定的方式。不过好在它这个线束的固定以及走向的形式是比较简洁明了的，在我们后期维修保养的话，这个也确实是比较方便我们干活的。接着我们往后看，这是它的一个高压油管的部分，依旧是采用了一个单层锁止的这么一个结构啊，这个结构也是比较常用的了，也没什么说的。插头部分的话，也是采用了现在所有车款嘛，可以说是所有车款都比较常用的这种国标的防水插头了，这一点没什么说的。其次再往后看，就来到了这一台车的这么一个空滤部分。空滤的话，其实是被油箱盖在下面的，所以我们如果要进行换空滤这种操作的话，它是需要把油箱两边的螺丝拆掉之后，把油箱抬起来之后，把这一个空滤拿掉。我们接着往后看，从空滤部分往后看的话，就是车辆的这么一个电瓶部分。